李长庚，你救不了任何人，包括你自己。在巫妖大战那段漫长的岁月中，天地之间漂浮着一批无法转生，只能等精魄之力散去后彻底消亡的幽魂。为偿还巫族各部在大战中犯下的杀孽，我们的祖后土娘娘以身化作6道转生盘。自此，众生精魄有了可归之处，但祖自己却永远留在了这洪荒大地的深处。把妖魂前辈投入幽冥大火，不经人书生死簿直接审判，会扰乱转生之路，且此举违逆天道，巫族必遭天罚。干我何事？这。什么人？你可恶！放开我！你被众生所害，如今你还要护着他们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小子，给我等着，早晚弄死你！怎么回事？到底怎么了6道府大乱，陛下和娘娘被困6道转生盘，必须上报。2位师叔虽被困在转生盘内，但尚能抵挡6道之力，暂时无碍。那就好。若想助陛下和娘娘离开6道转生盘，必须查清今日异变的根源。老师曾说，在巫族12祖巫中，对盘古神之道领悟最深的便是大德后土，但他所画的6道转生盘并不完整，具体弊端是何，或许得向另一位圣人请教。这件事我确实知道，毕竟上古时我与后土也算有些交集。上次差点把我老底掀翻，这次务必小心。还请圣母解惑。哼，你见到的是后土，也非后土。你当知，世间万物若开灵智，便有七情。他们转生之时，哪怕饮下忘忧汤，没了记忆，仍会保留一丝微弱的情绪。莫非这些残存的情绪会被后土前辈所感知？不错，生灵之七情，或喜，或怒，或哀，或惧，或爱，或恶，或欲。日积月累之下，后土的七情之念外溢，6道转生盘便走出一具化身，它承载着七情之哀。
这是人格分裂啊，而且各人格还有情绪传染之能。随后又出现了七情之欲和恶，为维持六道转生盘的稳定，后土只能将其封印。此番脱困，应是大德后土出手。只是，既已封印，为何又演化出了七情之怒？众生魂魄不断转生，七情之念只会不断增强，封印镇不住是迟早的事。倘若七情具现，该当如何？全部抹杀。主人，后土七情真的不该存在吗？你已听到巫族心声，自当明白，如此方能杜绝寻思之弊端，让生灵转生更加公允。后土娘娘可是大善巫啊！安静。这一次，我倒要看看水神如何应对。可后土前辈会彻底沦为天道法器。这是保护生灵转生不受影响最有效的办法。但你与我们不同，或许你能帮他。你若能想出办法帮后土度过这次危机，天道定会给你降下大笔功德。这是在暗示道祖默许我相助后土。稳妥起见，得拉上大法师一起干，然后再多请些道门高手来助阵，实力强的高手，道心稳的高手，不为七情所扰的高手，还有，齐了，出发！大德后土曾封印过七情化身，眼下唯有进入六道转生盘，找他问出封印之法。放心，包在我们身上。多宝师弟莫不是忘了，来的可不止你们截教。原以为有上次在灵山的合作，产劫关系会有所缓和，结果七情化身为保全自己，必会趁机阻拦，到时还望诸位前辈出手相助。长庚道友，六道转生盘是大德后土以自身所创的转生大道为根基，构建出的独立于洪荒的小世界。化身进入其中，便会与本体直接失去感应。小子，这次你可用不了化身了。让本体进入一个未知的、陌生的、绝对封闭的空间，太稳健了。来了，做好战斗准备，七情之哀现身了。仅一声呜咽，就险些让我道心失和。好在大家足够坚韧。贫道想起我龙族昔日惨状，这泪实在忍不住呀。我们也撑不住了。阵亡加散。你们先退后，与哀拉开距离。哀的情绪感染力虽强，但看着似乎并无攻击性。能否请前辈挪一下，让我等去救大德后土？天帝亦是囚笼，他活着就要继续受苦，悲伤那么大，救又有何意义？
寻宝，有什么可快乐的？贫道也不太行。我也是。智王再加3，好在云霄仙子情绪尚算稳定。前辈执意不动，我等只能将您抬走了。你们在意的，终究只是他，谁在意我呢？我拥有的只有泪。前辈，你与大德后土本就互为一体，救他其实意在救您，得罪了。不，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我不要！说救我，又把我关了起来，这悲凉的世界呀！唉，吃饱喝足，就静静的等着毁灭吧。云霄仙子的道心果然够稳。仙子，我最近劳心劳力，肩颈酸痛，你看能不能帮我按摩下？我这是在说什么？这到底是什么情况？早说过，靠哭哭啼啼可搞不定。不过也好，毕竟欲望是难以抑制的，努力一把，才知道什么是绝望。七情之欲。不过，普通生灵确实难抵挡欲望，但我身边这位可是道门大师兄。那个，长庚啊，后面先交给你了。为美梦与安眠，不可辜负。别睡呀，起来打怪呀，大法师！您的欲望就只是睡觉吗？没点别的追求吗？我很好奇，你的欲望是什么？你小子今天怎么回事啊？吃错药了？怎么不躲啊？老师早已知道了你的事情，并亲自出手为你遮掩，我便说服老师收你入兜率宫。长庚道友真是洒脱不羁，正说这话，怎么突然躺下了？找到了。让我看看你的真面目。啊！你一个几百岁的小娃娃，权力、法术、神通什么的不想要，却渴望追求一个吻。前辈，晚辈的欲望您看也看了，不如挪个地方，让晚辈见见大德后土。放心，七情化身交给我们，一切小心。果然，精魄入转生盘会被引去六道大门，而本体则会去往后土的神石之海。你来了。那应是现世的七行之力吧？
前辈早知晚辈会来。这是人教对我的许诺。如今七情脱离封印，一切正到了应验之时。前辈，晚辈要如何做，才能助您镇压七情化身？此物生于不周山，乃先天灵根之一，可用来封印七情化身。这是先天10大灵根之首的葫芦藤，据说此藤共结下7个葫芦，每一个都是先天灵宝，而且还成为了圣人的随身之物。其中就有用来收孙大圣的紫金红葫芦。先前灵藤不知何故突然枯竭，致使七情化身从封印脱出。偏偏赶在玉帝转生之时，我以清净元神之力将此修复，或可助你们封印七情化身。晚辈定不负前辈所托，只是七情化身如此厉害，晚辈应当如何应对？稍后你们可进入我的元神查看，你需在那里设法均衡七情化身之力，并用灵藤将他们收束。你们进入我元神之事，必定瞒不过他们，务必小心。晚辈明白。若不能封印七情化身，6道转生盘将会受损，世间亡者将再也无法安息。一切都交给你们了。大娃头，你再睡觉儿都没得喽。怎么这么吵啊？这什么情况？长寿。诸位，咱们此处乃大德后土的元神之所。按大德后土的指引，我们需要均衡七情化身之力，才能将他们彻底封印。请问您是？贫道乃阐教玉鼎真人，是广成子师兄请我来帮忙的。玉鼎真人，不就是劈山那位杨二郎之师？广成子竟然将这位大老爷请来了，甚好甚好。此时七行之力中，恶最强，小哀、欲、怒次之，其后是惧，最后是爱与喜。我们要做的是分头行动，弱化恶、哀、欲这3个化身的同时，维持怒惧的现状，并强化爱喜这2个化身。当这灵堂上的7颗珠子同时亮起，便代表七行化身已被封印。今日仰仗诸位了。天地运转，冥冥中自有定数。修仙之人，真能摆脱命运的掌控吗？吾辈炼气时，便如同这漫天狂沙一般，随风而逝。唯有以坚韧之心，悟天地之道，方可超脱一切。就在这里开始吧。非要在这里奚落我一个伤心人吗？
你们有你们的快乐，我有我的伤悲，你们就不可以换个地方笑吗？喂，你说我们要怎么对付喜爱这2个七情化身啊？那还不简单？抓起来狠狠揍一顿就行了。看，在那里。小姐姐，你们是来找我们的吗？你们跟我们一样是双生，来，姐姐跟我们一起玩耍吧。这也太可笑了吧！是啊，我们是来干什么的来着？不妙啊！这喜之化身根本没我们想的那么弱。互相理解有必要吗？真的有人想要去理解对方吗？不过是为了得到回应，才去假装做出一副理解别人的模样吧？不累吗？你此前说过，所有的一切都源自于生灵对外界的感知，一切都不存在任何意义。但这些意义又是谁在定义呢？是你吗？你不就是真实存在的吗？可我的存在是需要被抹除的，依然是虚假的，不能让我就这样消失吗？对你自身而言，或许没有意义，但对于需要你们相助的人，很有意义。一直躲在这里不敢走出去，怕伤害到别人的你，与那个背负了一切苦难，还想着去帮助旁人的他，终究只是同一个生灵罢了，一样的温柔啊。我能帮上他什么？我只是一个只知道悲伤和绝望的废物罢了。情绪稳定如仙子，也开始受到哀之化身的影响。不愧是七情中排名第2的小哀。再这样下去，不要说救大德后土，我们本身就要永远陷在这场哀伤的风暴中了。来了。师弟，我们得想办法激怒他。师弟，哎，这个化身也太弱了，要不咱们放了他吧？欺负这种小不点儿也没意思。你说谁？是小不点！别自卑，相信自己，你会变强的，慢慢来嘛，相信我。花无师弟平时沉默寡言，没想到一开口竟然是这样的人。大师兄，你别光看着呀！哎呀，我这张老脸呐，不要也罢。好可爱呀！
既然喜那么强，我们就让他喜极而泣，乐极生悲。水神老弟说的对，这个最好对付。你渴望什么？玉之化身变化万千，对于不同炼器师而言，它可以很强，也可以很弱。它会主动撩拨你我心底的渴望，只要被它所趁，道心就会走火入魔。哼，我刚好带着一些让道心宁静的法器，各位若是在交手时被玉之化身影响到，可以拿出来看看。你莫非在见我姐姐前，多看一眼自己这些大作？这不过是防身之用，我又何须防备云霄仙子？水神小友能常人之所不能，非常人矣。多亏有此物在。道友，还请过我这关。就凭你？自在化生，方正圆融。你竟能挡我！七情拆解，无非心意；六欲所指，皆由心生。哟！这口鼎便是贫道的道心。有了，来，你我做个简单的游戏，或许会对你有所帮助。这是我的一份快乐，你也拿出自己同等的悲伤出来。你说，这里面是愉悦还是悲伤？都不是，是情绪的混沌。混沌生阴阳，所以就有5成可能是悲伤，5成可能是愉悦，对吗？似乎是这样。
那假如这块黑布你一直不去掀开，悲伤和愉悦可以算是同时存在的，对吗？也可以这么说。所以在此刻，悲伤和愉悦已经叠加在了一起。那你向前看，下一刻、下一个时辰，或者更远了，那里的情绪是不是也是5成可能是悲伤，5成可能是愉悦？不，你说的这些都是歪理，我根本活不到那么远。那你说，这里面一定是悲伤吗？悲伤并不是你存在的意义，感受生灵的悲伤才是。感谢蓝星大佬薛定谔提供的理论支持。七情中，喜、爱、怒、惧、欲，5情欲倾向稳定。小阿也即将被我说服，接下来就差大法师那边了。长寿，看样子我可能要费点劲儿了。得抓紧时间了。玉帝死刑若不能下凡历劫，便无法顺利归位。天庭危矣。还以为你们去做什么了，竟然是去喊帮手，我就先杀了你。道友，我们不如玩一个把戏。你看，我拿出一部分善念，你拿出同等的恶念，让他们……谁跟你玩把戏？来吧，给我一点你的恶念，我给你演示一个很有深度的把戏，一点就够了。配合下嘛，真的很有趣。滚！现在只差哀之化身，或许我可以设法逗他开心，进一步弱化哀伤的情绪。
不掉了。真的是愉悦呀！虽然知道你们不是为了我，但我还是因你们产生了点不该有的念想。只是既然最后都是虚假，为何要有开始呢？我怎么这么悲惨？贫道号长庚，人教弟子，天庭水神，能与你相识，引为道友，共成今日之事，相助大德后土，三生有幸，不胜荣焉。我是众生赋予后土的爱情，我既是后土。你们俩等着，以后我见你们一次，打你们一次。大姐姐，谢谢。保重。放开我，你这怪物！多有得罪。你等着，等我有机会，定要把你头发剃光，头上刻个绿毛龟。后土之德，天地共鉴，请后土娘娘归位。大德后土，务实传声，众生感业，永世不绝。若前辈担忧七情再度生乱，晚辈愿借玄黄塔一缕威能，助前辈守护七情。多谢。昔年我身化转生盘，便是抱着苍生大爱之情，制定此地转生细则时，更是抱着对罪恶的憎恶之情，和对善良的敬仰之情。若要我斩断七情，世间便再无转生盘，再无六道符。若无情，便无我。众生之苦，我来背负；众生之怨，我来承受；众生之恨，我来忍受。我自身之哀、恶、欲、喜、惧、爱、怒，为何不能由我来包容？以后要乖哦。
以为身为天道法器，理应摒弃七情，方可做到公允。然而后土拥有如此包容万物的大爱之力，竟令我也产生了几分动摇之心。大德后土，贫道受教。主人，这水神可太厉害了，你斗不过他的。哼，到底是我疏忽了，毕竟我还有10层算计。主人，你厚脸皮的境界可更高深了。少啰嗦。这便是七情失控前转生盘所见之情景。那是修罗族12品业火红莲之莲子，看来是修罗族用红莲莲子污染灵藤，想以此谋害娘娘。修罗族一向听命于西方教和路亚，七情生乱的时机，又恰逢玉帝历劫转世，此番极可能又是路亚与西方教的毒计。后土前辈放心，此事晚辈定会追查到底，不让六道府白白遭难。有水神作保，我自然安心。只是为护玉帝神魂，王母神魂亦有所损伤。且从未有过神魂进入转生盘而不入转生道之先例。稳妥起见，王母神魂也需随玉帝一道下凡。有劳后土前辈。晚辈还有一事想与后土前辈、判官及乌牛、乌马2位元帅商议。水神请讲。天庭出力，正是广纳良才之时。玉帝陛下此前就有意招揽六道府，此番王母亲送玉帝神魂下凡，亦是为了此事。只是，眼下王母神魂已随玉帝陛下转生，龙吉殿下需坐镇天庭。便只好由我来带玉帝陛下与王母，问问诸位意思。六道府并入天庭体系，就能得天道之力庇佑。妈，你觉得怎么样？判官意下如何？六道府巫族能得天庭赏识，实乃幸事。只是，判官可是有什么顾虑？六道府并无顾虑。而是巫族还有一支血脉，自巫妖大战后便退居北周苦寒之地。同族水深火热，我心中一直挂念，不知六道府归天后，可否请水神对北周巫族也施以援手？这并非难事。玉帝陛下与王母归位后，我会及时禀明前辈心愿。多谢水神。如此一来，六道府顺利上天。天庭就得到了巫族这一大助力。又失败了。地藏邪他那坐骑谛听遁入3000世界，还说什么追寻大道？西方教已指望不上，不必再白费力气。此番天庭必然有所警觉，你去告诉手下妖族，既是监视水神，其他不要轻举妄动。大德后土单独将你留下，可是小师叔下凡历劫之事出了差错。有劳大法师与诸位前辈仙子挂心。玉帝王母无碍，是大德后土为表谢意，赠予一门8九玄功，让我道门3教同享。8九玄功乃肉身修行第一法，大德后土有心了。玉鼎真人对8九玄功的评价颇高，日后他的徒弟杨戬修习的也正是此功法，不可谓不是缘分。稍后我亦可将此功法传授于熊灵力，助熊灵力精进修为。水神老弟，怎么领了功德还这么闷闷不乐？大德后土为众生牺牲自我，
化作6道转生盘后，却不断承受众生反噬的痛苦。这看似美好的3界，多数人的幸福，却需少数生灵去承受痛苦。想来便让人感慨万千。这大概也是大德后土拜托我们帮忙收束七情的用意所在。弟子有一疑问，想请大法师与诸位前辈仙子解惑。但说无妨。道之一事，可有对错，可有正逆，可有善恶，自是没有的。但道为生灵所修，生灵却有对错，也有善恶。大道3000，亘古迄今。然生灵修道为何？又会将道修往何方？却因人而异。终至道途不同，故道所显，随人而变，随人心而至。道本不变，却因生灵恒变。能否有一种道，可均衡生灵之变，使大道恒长？乌俗迎风变，虚怀玉物轻。千钧将一羽，轻重在均衡。长庚道友这时悟道了。道基圆满，道心无垢。长庚这么年轻就能悟道至此，来日前途不可限量。七情之爱的后劲也未免太足了，此前积压的悲伤全部反弹了回来，悲伤那么大。后土之事证明了，劫难并非是主观说躲开就已躲开，即便是实力如此强横的后土，也难逃算计。封神劫前诸多变数，我该如何破局，才能保全道门和人族？变数1：圣母女娲力保路亚。我想通过杀死路亚来改变封神大劫的计划，被迫搁置。变数2：洪荒里存在另一个蓝星人浪前辈，他也知道封神大劫的未来，无论他对于大劫的态度是什么，都极有可能影响到我的行动。师兄，你听说了吗？仙都大法师生孩子了，那孩子就在天庭。是。这可是人教的大喜事，据一位不愿表明身份的仙界内部人士透露，大法师修行阴阳大道时，往太极图上一坐，天地交改，然后就文字经3000遍。弟子实在不知竟有这般谣言，还请大法师恕罪。我自逍遥自在，何惧闲言碎语？水神，恭喜你们人教大法师喜得贵子啊！男人生宰相真厉害。误会，都是谣言。长寿邀我前来，就是为了看这些小惊喜吗？不，弟子有件事需要与大法师商议。如今天庭急需人才，更需要值得信任的人才。我们或许可以引荐人教仙人加入天庭。
师傅，这是大法师赐下的增寿酒，能增寿元，提修为。哦，对了，这酒还有护肤养颜之效。师傅，师傅步入真仙境，便可以上天庭任职了。我突破到真仙境了，我修到了仙生巅峰。实力不够的，就把蟠桃弄成酒送给他们，保留营养风味的同时，加速提升修为。师妹师叔也快来尝尝吧。酒，小九要喝酒。上天庭任职。师傅，不久前天庭发布了强兵计划的招募令，弟子自作主张将您报了上去。今日天庭要召您上天，封您为山神。我啊！师傅，是我。长寿，你怎么？嘘！师傅，弟子这具化身的身份是玄都小法师。你以后遇到危险，就报这个名号。啊？咱们人教大法师乃是天地间有数的大能力，你这外号岂非故意沾光？这名号便是大法师给的，方便弟子为咱们人教做事。弟子如今已能照顾好您与师妹。接下来恕弟子不敬，您我以道友互称，若您跟弟子的关系暴露，恐会招来祸事。殿下，我在水神老师那里上课，带老师走一趟。奇缘道友随我来。道友当真好福缘，能得水神老师举荐。您是？啊，忘了说，我父亲是凌霄宝殿中的天地主宰，母亲是瑶池仙手，他们这才称我一声殿下。凌霄主宰，瑶池仙手。那不就是玉帝王母的女儿亲自带我走后门？不是走后门。按照水神老师的话说，应该是内推，道友符合天庭招人的标准。是这样吗？能得水神举荐，道友定是人教高卓仙，定是高品性之良才啊！多谢道友。不必客气，我乃东木公水神好友，今特来送道友上任。东木公，天庭南仙之首亲自送我上任，这后门都快走成正门了吧？我这就上天庭做山神了，辖区还在渡仙门这儿。长寿，你跟这个水神很熟吗？弟子就是。啊！天庭重臣是你，龙姬公主的老师是你，东木公的好友是你，玄都小法师也是你。那大法师的私生子也是？不，师傅，你听我解释。如今接连收复龙族、巫族，天庭已有崛起之势。只要天庭能提前大兴，就无需再通过分封神位来壮大自身，大劫就不会落下。天道有感，神位已现。今有大德后土主持六道事宜，统辖天与地之沟通，列二阶镇神之位。但与此同时，我与天庭之间仍需要掌握好尺度。我可以成为天庭的臣子，却不能成为被天庭操控的棋子。
这位人教弟子真是了不得呀！龙族开路，巫族相随。天庭怕是要出现一位新的权臣了。看来大德后土之事，令你感悟良多。你的大道快要凝成了。我只是刚刚触及道的边缘，要修成大德后土那样的大道，还差得很远。哟，这小子还挺有自知之明啊。后土之大爱，实属可贵。似他这般先与天道而生的生灵，天性与道相近，对凡俗情念一知半解，探寻大道尚且需要漫长岁月。若非心存一腔孤勇，又何敢耗费光阴，演化七情？仙子也是先天生灵，不知仙子是如何找到道心所向的？我诞生之初，本是天地间第一缕云彩。当我睁开眼的那一刻，我看见天空与大地分离，混沌的浊气缓缓退去，缥缈云雾冉冉升起。晨光是我，微风是我，朝露是我，万灵同类，混元而生。我想，那就是我要追寻一生的道。仙子笑起来当真好看。我搜肠刮肚，还想吟诗作赋应应景，却发现自己所知的那些诗词，抵不过你美的半分，只能用这般一句好看来夸赞了。今日你怎的多了这般言语？常听人说，先天生灵以道性居多，修行越久，越是忘情灭性；而后天生灵则以人性为主，实力越强，越会彰显私欲。仙子觉得，道性与人性，孰轻孰重？道性与人性，本就是此消彼长，自然需坚定道心。我却是一个俗人，我以为道非本我，性为本真，人性恰恰是生灵的本性。舍去本心，何以寻得真我？须知本心本性，得名造化道生。云霄受教了。果然，如果云霄仙子真能断绝人性中的情念，又如何会在公明前辈死后，以身入劫，替兄长报仇，最终落得那般惨烈的结局？别吵，别吵，嘘，还能听到些声音。仙子，你可想过，若你我结成道侣，会是哪般情形？怎的突然说这些？我与你此时只是相熟，虽彼此有心意，但此路漫漫，言之过早矣。但你我只需平日里多见多言，自会快一些。我也想与你多见。那我们每500年见一面。
可吗？500年，关在五指山的猴子都能熬出玉了。这就是先天生灵和后天生灵在时间观念上的时差吗？这枚落宝铜钱，还请仙子收下。你我之交，本应淡如水才是，怎的还要赠我灵宝？此物放在仙子这里，我最安心。倘若封神大劫避无可避，有了此物，或能帮公民前辈挡灾，降低云霄仙子入劫的因果。我知你有你的缘由，你不便说，我便不问。此物于你，而今强敌环伺，盼此仙云，护君一程。这……亲赠一缕青丝，我还一份因果。那仙子，500年后见。大家把什么给他了？我们该不会要多出个姐夫了吧？难怪那家伙喊我就是前辈，喊云霄师妹就是仙子。让我看看这小老弟打的什么鬼主意。你们仗着法宝如此窥探，难道不怕云霄师妹教训起来？大姐应该还在好感境。好感境是什么？修成道侣的几个境界呀：好感境、心动境、升温境、热浪境、姻缘境。姻缘境若大成，愿意为对方奋不顾身，不顾因果，那就是道侣啦。能得大妹欣赏已经很难得了，要想让不食人间烟火的先天生灵为一个人奋不顾身，水神老弟任重道远呐。顺其自然，且看后续吧。师兄真是的，一定要让我带这么多东西吗？咦，下山修行不快乐吗？出去有那么危险吗？天还能不是这片天？师傅，师兄，弟子这就出去闯荡了。我要修成真仙，我要下山历练。这么突然吗？师兄，师傅都去天庭了，我也要去。我最近几年修行遇到了一些瓶颈，始终无法突破。师傅说是我总待在小琼峰，日子太过安逸的缘故。
师傅说的不错，只有在险境中磨练自己的意志，才能增长道心。人族生存权并非生而就有，我辈至今日，是前人用性命拼回来的。等你下山就明白了。啊，这么说，师兄是同意我下山了？我会交给你3个任务，限期3年，完成之后，想必你也应该突破了。为师是不是该跟上去，护灵儿一场？师父，师妹不是任何人的依附，也不是小琼峰的一个摆件。他应该去了解，天地不只是眼前看到的这些，人生的选择亦是多种多样。那时，他才能开辟出自己的道。蓝天白云一成不变，群山一如门内中风。但一眼望去，总觉无比壮阔。这就是外面呀，真美！救命啊！别再做无谓的挣扎了，你逃不掉，把宝材都交出来！这不就是师兄的教学案例吗？安排的太明显了，完全在侮辱我的灵智水准。多谢恩公，还请恩公救我救到底，我愿当牛做马。竟还有隐藏尸体，弱者绑架，不必。若这般都逃不掉，你不会想碰瓷我吧？告辞。这次解决的不说完美，至少也算优秀吧。师兄见我行事这般稳妥，应当能放心了。好不容易下山，得给师父师兄买点东西。不过零食不多，得省着点花。小妹，你就是赌气外出，也不能不带盘缠啊。这是大哥命我送来的，当街送零食，这么突兀又直接，不像是师兄安排的。大姐姐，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我家中只有1位兄长，并无其他姐妹。啊？警惕性挺高，不会被灵石骗走。小妹怎么还在说气话？啊？敖乙怎么直接放水了？哎，也罢，毕竟是我失策，忘给师妹多备灵石了。我家穷得很，大姐姐接近我，究竟是何居心？啊？单一个稳字能说明什么？师兄外出都用纸人，但他根本没有纸道人特有的气息。更重要的是，小琼峰的月宫都被师兄拿去换药了，怎么可能有记载？我竟不知长寿兄生活得如此窘迫。其实并没有，毕竟身兼数职。灵娥道友，长寿兄特意让我追来，除了是送灵石，还想考教你的警惕性。敖乙，真是送灵石？不，是师兄行事素有深意。有诈！这里真没有。这里一定有诈。不了，我带了灵石。长寿兄所托，请务必收下。我尚有任务在身，告辞。稳，确实很稳，但稳稳的押错题了。师妹，师兄，我确实忘了给你多备些灵石，所以才……我不信，你怎么证明你是我师兄？
某人一日沐浴最高纪录是12次，13岁被蛇咬了，哭了3个时辰，17岁。你这段时间的表现我都看到了，你已经有能力去完成历练。这次我不会特意安排什么，也不会出手干预。接下来的路，你要自己去走，去看，去经历。心有不定时，可抄稳字经。只有这样，你才能找到属于自己的道。唉。前往南州边界，诛杀100头真仙境修为的妖兽。真仙境，也就是和99师叔差不多的修为。正面打我可是一个都打不过，100个。师兄，你是认真的吗？啊，这里就是南州边界了。人族生存权并非生而就有，我辈至今日是前人用性命拼回来的。身为人族炼器师，我亦当为此地人族尽一份责任。半年时间过去，附近的妖被吓走了大半，短时间内不会再来。疗伤药方还有灵石也都留给了村长。历练任务已经完成，小兰姑娘，这就要走了。小兰姑娘，晚上来沈家吃饭？不了，还要准备明天用的药材。那你多注意身体，别累着。哎！若是能学到些仙人法术就好了，或许就不会有这么多兄弟没了。等我再长大一点，就去仙门拜师，修习法术。到时候我来保护家乡。为何不舍弃村落，退到后面的城关？若我们退，妖兽就向前追，那样死的人更多，而更多妖兽也会闻讯而来。我们再怎么跑，能跑得过妖兽吗？朕有祖训，便是俱为妖兽所食，亦不可将人族之土拱手相让。人族起于微末，一路百般艰险，左右尽是凶恶，但凭着这股不屈之意、自强之心，方有人族代代不息。道心似乎圆满了一些。天劫
这么快就来了？师妹的天劫到了，灵娥护卫纸人军团出击！师兄，此地已布下12座防偷袭微型阵基，渡劫所用之物一应俱全。最后的底牌，9转金丹。我从老师那里求来2颗9转金丹，一切收好。撑不住了再吞，这是本命的。不过也无需太过紧张，你的道基稳固，渡劫成功率还是有9成8。师兄，师兄，你怎么了？为什么？确认过眼神是拒绝不了的雷，但我只是在天道认可下总结渡劫经验，利用太清丹道帮师妹做了一点点渡劫准备。凭什么挨批？为什么被罚？怎么就……且慢，稳字经。谁能想到罚他抄稳字经抄多了，抄出一条大道啊！这波只能认了。感谢天道老爷百忙之中赶来训诫，弟子甘愿领受责罚。天罚，小琼峰何以会招致天罚？长寿，给你找补的借口，我实在编不出来了。师兄，9天速灵劫，凡度过此劫者，将来必有长生之资。等下，师妹要受9道天雷，我不会也要受9道天罚吧？无妨，莫要分心，专心渡劫。轮转，天地井然。天劫是命数，也是机缘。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我也准备好了，来吧。还有3道天雷，就能成仙了。苍天啊，还要挨3道天罚！还有最后1道天雷，让天雷劈得更猛烈些吧！猛烈个鬼啊！你考虑过我的感受吗？我一定要渡劫成仙！
节，还敢玩硬闯天雷耍帅的桥段，文字剧还是超少了。我成功了！师兄说过，大道自生，非灵而动，非现而往；自道由心，非天地生。为正为本，却不知我道为何。师妹已抄写文字经入道，飞升真仙了。啊，师妹这天劫渡的，真是费师兄啊！小家伙，护着你收完天罚，我和你屠老大得回去了啊！太清老爷这么久不和我俩唠嗑，你一定老想我们了。哎，我讲许多，太清阿嫂来得才浓。多谢二位前辈。走了。师父已受封山神。师妹也顺利渡劫飞升真仙，可自行继续历练。幸好有掌门为我掩护天罚之事，我也该继续去南州寻找玉帝王母转世身的下落了。卖包子嘞！公子今天起来晚了呀，就等您了。公子请品茶，这是刚来的高级货。公子好久不来我们这里了，可想你了。哎呀，昨晚在戏楼玩得太晚了，还输钱了。今天起来这个腰酸背痛，来，我给公子按摩下。你给我挠痒吗？重点儿。是。不够。再重点儿。没用的东西，快，再给我用力，用力！公子，太重了。人皇归于火云洞后，南州涌现出众多凡俗大国，有秦国在其中实力较强，又是门内供奉的主要来源。最近有秦国阙州城遭到袭击，掌门命我带门内诸位弟子前去平乱。有妖兽作乱？就地格杀！
难道是五色神光？乃日，可他身上没有任何阳刚之气，也没有半点阴柔气息。阴与阳在他身上仿佛完美相融。此人现身时，那一手挪移神通，已是显露出非凡的道境。他杀了多少人？道有何意？了断因果，要么本座杀了你们所有人，要么你们说出他杀人几何，本座去救对应数目的人族，如此两不相欠。别开口，惹不起。出来！地下那个人，他竟能截获我的传音！孔雀乃天地间第一只孔雀，身上有元凤血脉。他第一次现世是在巫妖大战时，据门内记载，神鸟孔雀自南而来，张口吞云食妖，以此玩乐。后因杀孽太重，惹来天罚惩处，又被大法师现身击败，送归于南。只是不知孔雀后来为何会参与到封神大劫中。但他的五色神光之下，杨戬、哪吒皆非千里，燃灯路压尽数败退，最后还逼出了圣人法相。这实力完全就是三教大师兄级别的。三教大师兄？有办法了。玄都小法师，刚刚传音给我的不是长寿师兄吗？高人在上，今日万万不可轻举妄动。若我推测不错，这位高人是天地间有数的大能。贫道玄都小法师，这几人都出自我人教道成，还请道友手下留情。小法师，你与玄都大法师是什么关系？同门。有何凭证？他近来还好吗？你所猜不错，本座便是孔宣。前些时日，本座这侄儿血脉暴走，神智失守。本座闭关醒来，一路寻到此处。他应已吃了一些人族，说个数量，本座去救了人，再来与你交谈。杀人、救人，本就是两码事。昔日本座亦曾吞噬10万人族，又如何？其后妖族为练陆无剑，欲灭绝人族，本座出手护住100万人族，偿还了因果。业障功德即可抵消，杀人救人为何不可护抵？所杀所救，可是一人。天数昭昭，增减护抵。所被吞食者，君雅，少说2句。此妖为祸凡俗，已吞食数10人。
是几天前被妖族所擒的血石，10倍奉还。轩呀，你可是这位孔宣道友的对手？不是，我也不是，忍忍吧。哼，你这小法师，倒也是个妙人。对了，你家大法师，可曾提起过我？实话实说，会不会惹恼这位定位模糊的洪荒狠角啊？我跟大法师同处的岁月不长，但听大法师提起过那么1、2次。他都说什么了？您到底是男是女啊？这个问题不搞懂，总觉得事情会变得非常之刺激。道友，涉及我家大法师清誉，恕我多嘴。您道号写作宣草之宣，还是宣告之宣？问本座属阴属阳，直接问就是了。刚才还觉得你直言直语，性情不错。哼，本座此时尚未决定阴阳归属，若非他当年避而不见，我或许已做出抉择。这都行？今日终究是我凤祖之过，此乃传信玉符，本座随时可偿还人情。与大劫牵扯之人相继现世，只怕大劫不远了。这次应该有效了吧？接下来就该继续寻找玉帝王母的转世身了。你看看嘞，少爷呢？在这儿，快救少爷！话有明，你可是阙州城将军之子，怎么被这孔雀妖弄得这么灰头土脸？夏明霜，我好歹是英勇负伤，你身为城主之女却龟缩在后，怎么好意思说我？殿下，适才异象出现在南州有秦国。昊天，这次我一定让你归不了位。恭喜老爷。你这没出息的逆子！今天就谈到这儿吧。莫要累着了，
我明日再来看你。是，少爷。华少爷，您什么时候把莹莹纳回府中啊？本少爷听个曲儿，就要把弹曲的带回家。那爷来你这多喝几杯茶，是不是也要把你这茶楼盘下来呀？华少爷您别误会，小老儿只是……你听说了没有？最近阙州城来了位特别厉害的仙人。我知道，听说这位仙人早已得道，劝诫年轻人时，脑后现出金光，还能让赌鬼改过自新，开始崭新人生。仙人还坐在花楼前讲了2天2夜的道理，讲完这花楼直接就塌了。花楼掌柜善心大发，允许花楼姑娘赎身离开。何止啊！这位仙人走过之处，死鱼变活，枯井生水。仙人席地而坐，就能地生花朵；抬手一招，就会引来漫天飞鸟盘旋。仙人还拜访了阙州城最有名的书院，一场辩论让几名老贤高呼老师，仙人自己却不计声名，飘然而去。若能拜入这位仙人名下，可巧了。仙人说与阙州城有缘，要落脚在此开课收徒呢。仙人还说了，他不收学费，不收礼物，唯有一条，就是只纳聪慧灵敏之弟子。这么厉害，只纳聪慧灵敏之弟子，那不就是我吗？来了，真的来了！人生太短，天地太大。吾心虽怀无限，然双足不堪用。本城人杰地灵，风景也是不错。吾愿在此逗留3年，教导7、8名弟子，而后继续远行，探究天地之边界。仙法讲求仙缘，吾之精力亦有限度，最先20位入门者可听我讲课。依据课堂表现决定去留。冲什么冲？敢仗着自己家里势力抢先进去瞎占名额的，少爷我见一次打一次。哼！去，后边去。你要打我吗，小明明？本少爷不跟你一般见识。出身富贵却大字不识的，能学到什么？不如将位置让出来，给那些真正读过书、学过道理的同辈，这样才能为本城培养出更多人才。一时不学无术，怎能代表一生便不学无术？那一时不得意，也不代表此人一生便无宏伟大功。华有明，你这般离经叛道，是要被华将军吊起来打的。哼，本少爷何惧之有？水神老师，不好了！这么多姻缘线，玉帝转世身，这都是哪儿招来的烂桃花？但玉帝历劫的命数由天道所定，我不好贸然干扰玉帝的感情生活。我能怎么办？总不能去华府当家丁吧？萧芷人探得华有明想学习仙法，我便学习蓝星的网红营销方案，在城内打响仙人名声，惹来各家追捧。接着放出要收徒的消息，
引华有名夏凝霜在内的诸多学子前来报名。好一个权贵贫寒之辩！这位公子如何称呼？华有名，家父是本城守将。我今后也要做守护此地的将军。少将军，寒门也好，贵子也罢，来日能否造福一方，终究要看心性品行。随我来吧。至于取前20人听课，则7、8人教学，那当然是物以稀为贵，饥饿营销，才能彰显我这高深莫测的仙人身份。我只会教导你们3年，这3年能得多少，全看你们自身。你们想学什么，我便教什么。但我教什么，你们也要学什么，懂了吗？那我要学这世上最厉害的仙法。哼，仙法我自会教授，不过我只会传你们一点简单的困敌手法，比如操绳术。操绳术听起来就很糊弄人。贝子，你还不起来？这个夏凝霜还挺好看的。不对，以前我午睡，他往我被窝里泼水；我捉蟋蟀，他把我推进泥坑；我走路，他把我踹进池塘。他这么可恶，我怎么能觉得他好看？你说什么？我说你挺好看的。别误会啊，我是说你鼻孔里的那2根毛发。华有名。哎呦！生来往，莫管闲，先已故，难争先。欲不平，思自立，遭难事，须自省。诸位学子，不知不觉间，诸生同堂学习已有3年。入学伊始，有名与凝霜的贫寒之辩，我便想教会大家：万物同处世间，高低本非定数，自不必分出贵贱。高者许会跌重，低者亦能登攀，要我们心存敬畏，却不曾告诉我们，若登攀者追名逐利，跌重者心生怨恨，届时又该如何自处？接下来，该由您自己来寻找了。3年期满，吾也该再次启程游历。临行之际，吾各赠诸位学子锦囊1只。若日后心有迷惘，可将其打开，也算全一场师生缘分。敢问先生名号为何？我啊，就叫穆清华吧。
多谢先生3年的悉心教导。南州各地不断有异象发生，想必是水神故意混淆视听，阻碍我们追查玉帝王母转世身的下落。太子，既然玉帝历劫为天道所定，妖庭与西仿教都不能明面上出手干预，那不如我们借些外力，比如凡人自相残杀。凡间硝烟四起，父王只身投军，当真无碍吗？玉帝陛下与王母的命数由天道所述，凶吉祸福，皆是注定要自己去历经的。大军压境，我们不能自乱阵脚。我会向城主请命，领兵迎战。是。但当务之急还是撤离百姓。撤离之事交给我。战场刀剑无情，我等你凯旋。踊跃用兵！今我阙州将士，誓与城池共进退。
此战为胜，为何会有倾城异象？不是阙州城有异，是整个有情国。有情国的国运要崩塌了。所有人，死守有情国！是。啊！有情国都城遇袭了。有情国有多大？去。是。太清圣人竟然也如此关注有情国之战，看来此战背后并不简单。这个玄雅，嘴里喊着什么？这是他身为有情国之人该做的。请门内在下决断时，勿考虑他的凡尘身份，就自己跑去有情国了。唉，雀阳，有情国危难之时，我们怎会坐视不理？你别太着急了，毕竟小九也跟了上去。哎呀，就是因为有小九在，才更让人不放心。掌门。有情国战场目前只是凡人之战，敌国背后的大仙宗还没有加入战局。按俗世规矩，我们也不可随意插手。我们抵达有情国，只是提供法宝、符箓相助，何来插手一说？况且，对方暗地里的小动作也不少。如此来势汹汹，道威仙宗恐怕另有所图。今日终究是我奉祖之过，渡仙门弟子拜见前辈，多谢前辈搭救之恩。不必多礼，你们先去安顿凡人。玄雅，随我来。长寿师兄，我是不是又做错事了？那明明是我们不能敌的存在。可玄雅觉得哪怕被打杀了，死在那儿，也该发出自己的声音，让施恶者得到惩处。有情师妹，你跟我还不太懂事时，性子简直一模一样。别愣着了，来坐。但现在的我已经变得跟大多数人一样，遇到1、2次磨难，会主动收起棱角，让自己变得圆滑，去思考自身所处环境，并逐渐被环境同化。而你，哪怕遇到了挫折，遇到了打击，也没放弃自己的坚持。有情师妹，其实我刚才想好了该如何说教你。我应该让你知道洪荒的险恶，让你知道，去触怒这种大能，只是白白赴死。喊得再大声也扭转不了什么，还会连累门内诸位长老的性命。我想提醒你弱者的生存法则，提醒你做事要讲究方法。可话到嘴边，突然发现，我只是不想承认自己曾被环境打败，又去告诉一个敢去挑战环境的人，他必须跟我一样认输，如此罢了。听不懂吗？在夸你。师兄是说我很顽固吗？不，你这不是顽固，你只是有些头铁。我是化身在此地，死了也无妨。但诸位同门、阙州城的百姓，甚至整个有情国的存在与否，都在那位前辈的一念之间。如果有毒继续今天的头铁行为，迟早会给渡仙门招来大祸。
这就是你刚才的行为可能导致的后果。粉碎。想到了什么？要讲究方法。你如果选择坚持心底的正义，该如何表达？如何才能让玉不碎，石轻移？有情师妹，你这颗侠义之心，比长生道果都要珍贵。但要记住，要将它用在合适的地方，它才能够绽放出更璀璨的光芒。所以，不要被人利用，学会审时度势，不成一时之勇，懂得有进有退。洪荒之中，是非对错反复交织，并不存在绝对的对与错。为兄希望你能学会如何保护自己，保护身边的人，也希望你能保持这颗珍贵又高尚的心灵。今日是玄雅鲁莽，险些将各位同门置于险境。回去后，自当请掌门责罚。玄雅，你被夺舍了。玄雅，久久师叔，可是在挂念有秦国之事，入门时本就应该忘掉凡俗种种。此时弟子凡心未定。是啊，玄雅，谁还能真的不管自己的生身父母？只不过你父母与其他人的父母不同罢了。师叔，我以为你是来拦我的。拦你作甚？都到这节骨眼了，能回去还是回去吧。放心，有我这师叔在，一定护你周全。师叔送我抵达有秦国之后，不必再。凡人之战，毕竟不适宜宗门插手，我不想让门内为难。你这说的是什么话？我怎么可能？各位道友何必着急赶路？道威仙宗的人，长老，道友若就地返回，并告知贵门掌门将有秦国这块地皮相让，我等自会将你渡仙门诸位送回。为了争夺仙门资源，一个中州仙门都跑到南州来抢地盘了。训风！既如此，就别怪我们不客气了。快去有秦国，这里我顶着。多谢师叔。母亲，人呢？这两人真叫人不省心。太子已殉国，我儿，天要亡我有情，我的孩儿，他还没有名字呢，我还没看着他长大成人，
不能，不能！母后，我们活下去，一定要活下去！所有人听令，从后殿撤退！在那儿！你们被强化了，快上！援军来了！有秦国阙州城城主之女夏凝霜，有秦国阙州城将军华有明，前来救驾！好，好！有秦国主靠嗑药续命，强行做了数百年君主，虽因违反天道招致浑身业障，但有秦国百姓也算安居乐业。只是太清圣人的目的，究竟是让我保有秦国，还是保华有明和夏凝霜？虽然这二者之间并不冲突。不要放走有秦国半个魂魄！我要让他们求死不能！师兄，你怎在此处？有秦国之战背后有道威仙宗出手，师兄莫要涉险，还请速速离开此处。我有遁法，不必担心。不如咱们细细谋划，稳妥些救出。师兄，我是有秦国公主，理应为护国而战。师兄毕竟是渡仙门门人。又来了，又来了！你是不是又要说，我不想因此牵连门内，还请师兄勿要多劝？上回对峙孔宣的时候，我和你说的那些话，你都忘干净了？你我既是同门，也为好友，我怎么可能看你陷入此地不管？可师兄，我虽在门内修行多年，但仍不忘我是有秦国的子民。今日，我不仅仅为我的亲人而战，更为我有秦国子民而战。前路凶险，敌人过于强大莫测，我自安于天命。但请师兄不要牵连在内，你我都改变不了今夜之事。若师兄执意相劝，那你我今后不做好友也罢。不管了，随他去吧。友情悬崖，你终于来了。你可知今日是谁灭了你们有秦国？是我，让你们俩害死元清。我筹措多年，就是为了今天。为了一个元清，不惜覆灭整个有秦国，只能说明一件事：袁家所谓的复国大业，根本就是一场彻头彻尾的错误。你住口！剑死！
天仙境初期，你一个真仙境巅峰，怎么可能？真是话都不听我讲完，今天就照你一次，暂时将我的力量借给你，以后打500年功来还吧。乘风破浪。为什么偏偏在这个时候？师兄，帮我！我在。不想死的，自封修为，原地打坐，你除外。自言符刃，遮天蔽月。道威仙宗的人没拦住，父仙们来援了，快撤！面甲女既已殒命，她一族后续之事，你想如何解决？他与元清意图反叛，死有余辜。但追究其族人，只会令他们徒增恨意。有情国已是如今模样，又何必继续下去？玄雅，本师叔来救。怎么打完了？
救救师叔，掌门。玄雅，我理解你担忧亲人，但你一个人来有情国太危险了，往后行事还是要多加思虑。掌门，好了好了，玄雅不哭啦。燃灯副教主就是他们渡仙门，欺我阐教道威仙宗。阐教副教主燃灯竟然亲自现身，难道道威仙宗进攻有情国，也是燃灯授意的？有情国之战的背后，莫非是人禅两教之争？明明是你们道威仙宗一言不合就开打，还赖到我渡仙门头上来了。小九，莫要冲动。燃灯副教主，渡仙门与贵教道威仙宗之间必有误会，还请副教主。贵门后辈性情暴躁，既有误会，不如进我这灵鹫灯中静坐调息一番，还望贵门勿怪。这燃灯是非要和有情国过不去了。副教主的乾坤尺果真厉害，竟能引动天地间乾坤之力。有情国不过一众凡夫俗子，今日必要将他们彻底斩杀。天资之人，震锁乾坤。玄都小法师在这时候跳出来，莫非也是为了玉帝转世身而来？如果是因人禅两教之争，燃灯不必非要将有情国之人赶尽杀绝。但若他是冲着玉帝转世身而来的，那一切就都说得通了。妖庭与天庭之争，才是这场战斗的关键所在。有情国主身负业障，我作为阐教副教主，自当遵从阐教教义。小法师，莫要为难我。这好说，贫道现下便立刻将有情国主击毙，全当送副教主一个人情。师兄，放心，他不会答应的。既能保住有情国的无辜子民，又不违阐教教义，如何？啊！杀他有什么用？满身业障的有情国主，怎可能是玉帝转世身？好小子，在这儿给我下套！哎呀，小法师心怀苍生大义，实在令我动容呢。实不相瞒，我也存了惜才之心，有意将有情国子民带回我教西兴教导。西兴教导，我看是一网打尽吧。这燃灯宁可错杀100，不放过一个，好歹毒！孔宣道友，晚辈有难，还请出手相救。这就来。道兄留步！道兄留步！你哪只眼睛看到我师兄？莫非是我认错了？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这位仙子，是我赵公明眼拙。哪只眼睛看我是仙子？啊？
那你到底是凶还是仙子啊？难道既非凶又非仙子？竟然有这种族权！找死！燃灯的乾坤尺，不愧是能在封神大劫里击退赵公明之物。如今的我根本不是对手。轩哥，轩姐，轩哥姐，快来救救孩子吧！本座在此，谁人敢伤玄都角法师？孔宣道友，孔雀道友，莫要给自己招惹因果灾祸，免得贫道出手伤了你。因果灾祸，出手伤我？巫妖大战时期，人族被巫妖两族杀至百不存一。那时，人族尚未获得修行之力，为躲避天上的妖族、地上的巫族，不得不躲入地下生活。在那个最黑暗的年代，妖庭得天道护佑，人族反抗妖庭，就是在反抗天道。他们是人，他们都是自上古活下来的人族精锐。当年燧仁兄麾下破开妖族周天大阵，将妖庭打落的最强之军。燧仁兄为了获得与巫妖抗衡的力量，堕入魔道，10万将士追随他一同入魔，10万魔兵鏖战巫族，诛灭妖庭。水神今日究竟为何而来？闪灯，区区一个灵官将罢了。远古时提着一盏棺材灯，四处骗吃骗喝，如今倒是摆起了阐教副教主的架子。孔雀妖休得嚣张，贫道今日必收了你！这破尺果然废物。是吗？池中环宇，两外乾坤。五色神光，灵杀。一把破尺，还想伤到本座？孔雀妖，你这是打定主意要投靠人教，不惜与我阐教为敌。阐教好大的威风！云霄仙子，公明前辈，连截教也被惊动了。此前是我失言，望孔宣道友见谅。仗着仙人神通，欺凌凡人，
若非有孔宣道友和小法师道友护持，乾坤池怕是早已让有情国灰飞烟灭。有情国气数已尽，我阐教顺天而行，诛灭此国。截教前来，所图为何？天命不佑，自有我截教为万灵截取一线生机。你们这是要反天！燃灯副教主，可还记得天道因何而生？远古龙凤麒麟大战时，三族震碎洪荒，盘古残存在世间的意志，为守护洪荒天地，化作天道，约束众生。可见，守护之道才是真正的天道。既如此，燃灯副教主该与我们一同护佑有情国才是，何必倒行逆施？你，如今已非远古，若天道危害到生灵，吾辈自当反之。众生须受约束，为何天道便不可约束了？约束天道，有意思。说得好，有情国之事，我截教管定了。阐教已公认与人教打对台，若是执意与截教为敌，在道门三教里同时得罪两教，只怕会背上分裂道门的罪名。这个罪责，燃灯担得起吗？截教今日所言，贫道记下了。待贫道禀明元始天尊，阐教自会来找截教讨个说法。这3个关于天道的问题，既点明了修道之人理应守护苍生的真谛，也驳斥了阐教副教主仗势欺人的虚伪。云霄仙子当真厉害。未来封神大劫开启，阐截两教闹翻，燃灯还会用这把乾坤尺偷袭赵公明，绝不能让乾坤尺回到燃灯手里，可又不能因此加剧人教与阐教的矛盾。孔宣道友莫要恼怒，我代燃灯副教主跟你赔个不是，道友万万不可抢走他的乾坤尺啊！本座虽然可以，但没必要。行吧，看在玄都的面子上，再帮你一回。燃灯副教主莫怕，道门一家亲，我来护你。这么好玩的事儿，怎能少了我赵公明？哎呀，孔宣道友的极速神通当真惊人，赶不上啊，赶不上！燃灯副教主，你何故伤我？你们几个，够了！原来我们和真正高手的差距，根本不在修为。难道我们是差在法宝不够好吗？不，我说的是谋算之道，以及对脸面的割舍。这主要是靠天赋，修行是修行不来的。如小法师与公明前辈这般，才是真正的不战而屈人之兵啊！怎么，小法师是觉得本座拿不得乾坤尺吗？孔宣道友不能如此想，
今日是冉登副教主对你出手在先，你也是不甘受辱，愤而还击。副教主乃洪荒民宿，他定不会介意用乾坤尺向你赔罪的。谁说？若他计较，就是故意损阐教威名，毁道门清誉。还是小法师明理，这乾坤尺送你了。幸得道友信任，我今日便做个合适之人。冉登副教主与孔宣道友之间的恩怨就此了断，如何？怎么回事？天道的力量在剧烈收束。我体内的法力好像不见了，这是天道之力所凝成的枷锁，仙人一旦被他锁死，就会法力尽失。天威发生了异动，那是天谴。师尊，天道似乎在警告我们。近来天机紊乱，1、2千年内大劫必至，你与公明需做好准备。阐教圣人，原是天尊亲自出手了。劫运有变，归山。连圣人都避之不及，天道到底想做什么？任你机关算尽，有秦国终究在劫难逃。有秦国不过是凡俗一个小国，怎会令天道如此震怒？这个国家非我不可吗？天命所至，必有深意。无论圣人还是天庭，都不可干涉，否则就是与天道为敌。这可是天谴呐！圣人不能违抗天道的剧本，所以让我去吗？请不来天兵，请不来圣人，我还能做什么？眼下只有最后那一线生机了。天雷消失了。简迪，你怎么样？有没有受伤？你还怀有身孕啊！简迪生气，他腹中的胎儿就是未来的商国始祖。气，这就是天雷避开简迪的原因。而一个要建立商部落的人，势必不能承袭有秦国的国主之位，这也是天道要往有秦国的原因。为了开启封神大劫，就要生伤；为了生伤，就可以毁灭一个无辜的国家，杀死无辜的人。这样的天道，还能够阻止他吗？
破苍穹。唯一能与天道对抗的，就是与之截然相悖的魔道。踏破天穹之事，人族已做了一遍，不介意做第二遍。大战过后，10万魔兵只剩下3623人，他们的魂魄受魔气侵蚀，已经失去了一切情绪和感知，只知遵循燧人兄的战斗指令，护卫人族。那燧人前辈他，天道判定他魔气深重，已经成为天地的隐患，于是剥夺了本属于他的天庭地位，欲将他禁锢。燧人兄不得不退守火云洞，一面修复战体，一面镇守人族气运，制衡天道。大禹前辈，要如何才能约束天道的力量？燧人兄就是对天道的反约束。吾等在洞中修行燧人兄的星火大道，就是为与天斗。若天再对人族举起屠刀，吾等就在大地上一跃而起。然魔兵万年见变了，燧人神伤势如何？不劳挂心，燧人兄托我前来向您问问。人皇虽离开俗世，却容不得人族被随意欺凌。不对，若燧人前辈当真无恙，他定就亲自带着魔兵来。这样下去，如果道祖执意出手，再加上道祖的6位圣人弟子，局面将被人皇非手两手。天庭水神拜见道祖，小神奉玉帝王母之命，辅佐龙吉殿下，暂代天庭诸事。今日见有情国国主逆天续命，国运将尽，特来为有情国之人寻一场机缘。机缘何在？小神见此女颇有慧根，想与她腹中胎儿一道天命，让她与她的后人带领有情国移民，再立新国，定会比现在的有情国更为昌盛。天道不是想生商吗？若将有情国改建为商国，岂不是能变相保下有情国的人，保住人族的利益？人皇们也就不会再与天道起冲突。你可愿结下3道仙契？契一，新国任何国主若违反天命，便魂飞魄散。契二，新国须遵天庭，遵祖遵礼。契三，国不可养修士，天庭自会与尔庇护，如何？简狄谨遵先人旨意，今日得仙契，护佑我有情国一脉。简狄愿将傅胎儿命名为契。商国始祖契，果然，一切都会按照天道之意进行。小神如此处置，不知是否合适？
玄鸟孔宣将赴兴国百年，尔等须以兴国图腾感其恩德。孔宣道友怎么了？道祖对他进行了修正。什么是修正？天道绝不允许任何事物违逆天命，一旦发现，就会让道祖进行修正，或动摇其意念，或将其一举抹杀。孔宣，带他们向东去。孔宣领旨。所以，是天道让道祖篡改了他们的思维，哪怕是有情国自愿升商也不够，必须得有玄鸟升商。天道就容不得封神大劫的剧本出现丝毫偏差吗？众将听令，收兵回火云洞。长庚，我曾问过你人与天争之事，争有成败，成则改天换地，败则沦为天道掌控洪荒的棋子。如今你应当明白了，人族所面对的是怎样强大的对手，无志不改，死战无休。人族若想强逆天意，除非拥有盘古那样超脱天道的力量，不然终究会被天道所禁锢。可即便是如今洪荒最强的道祖，也必须遵循天道意志行事。只靠力量，真的能胜天吗？长寿师兄，我与父母终会有再见之日，对吗？一定。未来封神大劫开启，商国百姓必会卷入无端战火。我要想助人族避开劫难，往后势必要与天道博弈。我为棋子，亦可为执棋者。弟子修行至今，是否改变了什么？是。弟子如今是否在做某些判断时，已被天道影响？无需自疑，道有其中。也就是说，天道对生灵的影响程度是有限的。谢圣人点拨，弟子心安了。天庭重中之重，请记。什么叫重中之重？难道哪怕牺牲道门的实力，去快速填充天庭、完善天道，也在所不惜？师尊说，今日之后道门将有大劫，只是天机紊乱，师尊也无法窥到大劫的真相。从古至今，劫难来去，早已习惯了。小法师还未经历过大劫吧？一定要小心。大劫来临时，谁都不知道心底泛起的念头是否就是天道作祟，要拉自己入劫。天道为何要降下大劫？天地间的灵气是有限的，随着越来越多生灵开始修行，将灵气化作自身法力，天地灵气濒临枯竭，于是天道降下大劫，强制让生灵将灵气归还给天地。似人族这般，不用灵气修行也可生存，修行也可成为高手，护卫天地的种族，倒是很符合天道的利益需求。人与天均衡发展的办法，或许就在这里。
小法师道友，燃灯副教主虽已离开，却不知是否会在暗处设下埋伏。可用我送你回天庭。啊！哦！你们这小子当着我的面把水神老弟相救，胆子也太大了，这可不地道啊！水神老弟，你可长点心吧！唉，怎么了？今日之天谴，让我想到了此前的天罚。我怕是得到了天道老爷的关爱。渡劫遭天罚，炼纸人遭天罚，如今又遇天谴，批得我是皮开肉绽，但只能感恩感念。可见道友的实力大有增益，才引来天道的关注，当为你贺喜。道友一向思虑周全，却也太过耗费心神，偶尔也该放松些才好。仙子也知，我修行岁月不长，到今也并未达到那般高深。我怕，若有天自己推断之事发生，却又无力阻止，只能时刻去想去算。你最长的一次想，持续了多久？17年。是为了何事要想这般久？道门。若是道门之事，我亦是道门中人。如果道友不介意，日后我可与你一同想。多谢仙子送我这一程。那我这便回三仙岛修行了。我们每500年见一面，可吗？仙子，那个，我们此次会面是事出有因，可否不算在500年的计数内？自然。公明前辈，这是作何？水神老弟，你不知道，人家有个小法师又和你抢我大妹，再不抓紧时间找你们天庭的月老帮忙，你可就没戏了。大劫都快到了，现在是在意这个的时候吗？我该怎么跟你解释？那个小法师就是我呀！哎呦！月老掌管姻缘，每日都与姻缘打交道。这洪荒天地之中，想必没有人比你更懂姻缘之事了。略懂，略懂。他懂啥？他就是被玉帝放在这里看管相思树的，一个几万岁的纯阳天仙，他能懂啥？月老，事情是这样的，让你听我说。啊，我明白了。云霄仙子想和水神做知己，水神想和云霄仙子做道侣。没错。可云霄仙子这般的先天生灵，在相思树上并无牧人，小神牵不了她的红线，只能另寻他法。不如让水神给云霄仙子写封信，暗表心意。信？可是那种看起来很好懂，实际上看不懂的信。莫非公明前辈收到过这样的信？金光师妹给我写过。哦，看来是金光前辈想和公明前辈做道侣，公明前辈把他当知己了。金光圣母在封神大劫的故事中，死后上封神榜，成为天庭的殿母。在生商这个节骨眼上，未来的殿母突然苦练未来的财神爷，是姻缘到了，还是又一个天道剧本？
这已是金光师妹最近送来的第3封信了。莫非道友对金光道友无意？我素来将金光师妹当作同门看待，别无他意。可是我每想开口拒绝，她都用那种热切的眼神注视着我。狠绝的话，我根本说不出口。公明前辈，你何不也写信给他？好主意，以后你别老叫我什么公明前辈，叫我公明老哥就成了啊！好，公明老哥。金光前辈，这封信确实是我提议让公明老哥写的，他对你之事颇为烦恼。是我不该纠缠他。不，金光师叔，依我看，公明师叔写此信未必就是拒绝的意思。火灵是指火灵圣母，多宝道人之徒，结交3代弟子的翘楚。封神大劫中为报徒弟之仇，与西周经对阵，是引动产劫对峙的关键人物。说来截教女仙怎么都爱自称圣母？这不是和圣母女娲撞名了？叫圣娘多不实。师叔，您从第4行开始，将这书信每逢双行的首字连起来一读，便知其意。这封信拒绝的够明显了吧？还有什么可看的？今昧莫及，无心久矣。这也太妙了！他还会写藏头诗，是太牵强了吧？若真是藏头诗，为什么我从第1行就开始藏头？金光再傻也不会信的吧？原是我误解了公明师兄的心意。公明，公明刚才多谢水神，金光师叔苦情久矣，我实不忍看他黯然神伤。听闻您才智过人，这才将他哄来您这儿，还请您出手相助，一因因果，我愿承担。金光前辈竟有你这般挚友，也罢，我可以帮你。小地藏，你外出历练可算是回来了。那玄都小法师，关键时刻跳出来坏我好事，实在可恨。快让你那谛听施展神通，我必要将他找出来。早已试过了，连谛听也无可奈何。这么没用，不如走点钝的。今日到门内，似有情感纠葛，或有可成之机。小地藏，你有把握吗？哎，听说了没？火灵师姐已经搬去了公明师叔的龙福洞，二人已经……火灵？谁说的？是阐教的黄龙师叔。就是你传的我和火灵师侄在一起了。这简直是危言耸听！我说了，我没说，我就是没说。你们这叫怎么诬赖人呢？一会儿说你说了，一会儿说你没说，恶人露馅了吧？怎么了？这是马什么？大师兄，快来呀！截教七佛龙了！哼，谁还不会摇人了？截教弟子听令，速来中州集合！黄龙师弟4处造谣，败坏我徒儿火灵的名声，你阐教这究竟是何意？
三教同源同流，你辱骂黄龙师弟，可曾念过道门一家？我遭了算计。为何？产劫两教这般情形，不是我们想见到的吗？我要的是徐徐图之。待两教间隙积累的足够多，最后终会崩塌。但今日两教的情状，已远远超出我的设想。幕后设局之人，不但看穿了我的计谋，更用以反制于我。这多宝和广成子演的倒是怪好的嘞。西方教今日事情闹得那么大，我倒要看看你们要如何收场。哎呦，玄都大法师终于登场了。师长，早前闻你两教谣言之事，我便请天庭出面引动天道之力，迎出一面正德碑，可追溯一世之源。二师尊，12品功德金莲，是西方教在替此人遮掩。截教众仙听令，阐教众仙听令，随我逼上灵山。好生凶险，此局真是环环相扣。小嫡藏虽及时返回求援二教主，躲过正德碑之计，但这逼上灵山的算计根本避无可避，怎么办？西方教能主事的，给贫道出来！来得好快，难不成今日便是我的死劫？主人，估计你这次没救了，记得给我找个好下家。二师尊，不知我在您心中，是否如一枚可以随时被舍弃的棋子？诸位道友，如此兴师动众，不知有何指教？西方教造谣生事，毁我图清誉。玄都师兄已用正德碑推演，凶手正在你们灵山之中。道友莫急，西方教定给你们个交代。你们之中谁做了此事？此事是我做的。弟子谢过二师尊。主人，你们教实在太不把生灵当生灵看，竟用摄魂之法操控自家弟子。慎言。听闻你四处碰瓷我教弟子，我一时气不过，就想到了这挑拨道门的计策。果然找了个弟子背锅。若我所料不错，你们上灵山后，西方教定会随便找个弟子背锅。不如……是吗？你照着这法招所写念一遍。立下天道誓言，我便信你。天道誓言容不得半分谎言，倘若这弟子当真念了，便立时会露出破绽。
用天道誓言令西坊教陷入两难，水神老弟，妙啊！愣着干什么？还不快念！还是说你不敢念？此事不过是场私怨，道门三圣与西坊二圣皆师从道祖，何必闹得如此僵硬？西坊教真是厉害，我们讲道理，你们就说面皮；我们说面皮，你们又开始讲感情。可这无论怎么说，都是我道门恃强凌弱呗。既如此，我等便认了。今日过来，就是捏你们这些软柿子，不服就打，服就憋着。哦，他就是太乙真人，真阴阳怪气大师，一开口就能气死人。也不知未来哪吒是怎么忍受这个师傅的。那是。缘起缘落，自有缘法；既有前因，自生后果。即日起，灵山封山1000年，若无贫道之命，众弟子不可随意外出。这准提当众灭口，太不要脸了！公明老哥，我们的目的已达到，今后西坊教不敢再随意算计道门，当适可而止。今日因果已了，我等就此告退。今日之事，当真痛快！此行不但顺利瓦解了西坊教的阴谋，还拉近了阐截两教之间的关系。但愿未来大劫中，两教别再斗个你死我活了。圣人在为此人遮掩，你在明，他在暗。是故你败，他胜。自今日起，你在此地禁足思过。若无我令，勿多出手。谨遵二师尊法旨。主人，你知道幕后主使是谁了？拥有如此过人的智计，能躲过你的心生探查，背后又有太清圣人替他遮掩。放眼整个洪荒，除了水神，还能有谁？主人，你在害怕？我没有。若此次当真是他所谋划，那我也不算败得太冤。算计不过就算计不过，你何必嘴硬？急了，心境乱了，全是破绽。水神，下一次交锋可没有那么简单了。我闭关数月，近日才听闻火灵失职与我大哥那谣言之事。幸好你暗中筹谋，揪出凶手，否则以大哥的性子，只恐此事不能善了。只是略施小计，仙子过誉了。
产劫关系虽略有缓和，但产劫相争的未来究竟能否被改变？两教相争是必然之举，还是这结果只是天道想促成的？纷争平息，你怎么还如此心事重重？我在想，天道之下，生灵是否有选择的余地？是不是生在这天地间，就逃不开天道的掌控？倘若有一日，我如逆势而为，又当如何？大道无失，天言四九，遁去其一。此一不为天道所掌控，便是变数。可谁能保证，在每件事中，自己都能成为突破天道界限的那个变数呢？你可还记得我结交的教义？为万灵截取一线生机。你性子中总喜欢稳妥，以至于对旁人都难以完全信任。但有时，这一线生机，并不会印在自己身上。师尊常教导我们，互帮互助，有难同度。能用重力，则无敌于天下；能用重智，则无畏于圣人。我懂了。跟前辈高人谈心，对修行当真大有裨益。现在又知我是前辈了。我之所求，将来必与天道大事相依，必要做好万全准备。好你个黑豹，三强大爷的宝贝！大劫将近的节骨眼儿，太清圣人突然让我去关注一只黑皮豹。奇怪，这豹子看着修为也不高。拿命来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离火为引，赤焰化蛇。多谢前辈搭救。等等，莫非是姜子牙的同门师弟，元始天尊之徒，申公豹？前辈您对我恩同在藏，您定会一生平安。这只大妖不过天仙境，竟然没死，而我竟没察觉到他的偷袭，就像神识被蒙蔽了一般。什么情况？前辈，您没事吧？前辈为什么？这申公豹在大劫中可谓是殚精竭虑，煞费苦心，反复横跳。太清圣人让我结识这位劫运之子，看来对大劫也有自己的打算。前辈，您别误会，我绝对没有存坏心，我就是非常真诚的祝您一生顺遂，一帆风顺。老无前。前辈，你还好吧？申公豹这尊是开了光了吧？不过，倒是可以利用利用。一点小伤，不碍事。我只是觉得你这只妖颇为有趣。妖庭大兴在即，正需要你这样的良才。您是妖庭的人？我留些丹药给你，你且在此地好生养伤，往后自会有你发光发热之处。前辈可否留一名号？贫道本自清修客，少问世事驾闲鹤。
你就称我陆压便是。妖挺，陆压，莫非您是？啊！